国内在今天新增了2起新冠肺炎境外移入病例，个案分别呢是赴美就学的留学生以及一名印尼华侨。而这位华侨呢，在居家检疫期间，明明就陆续的出现了像是头痛、咳嗽、喉咙痛、声音沙哑等等症状，但是呢，他都没有回报，而且呢，在检疫期满之后，他还马上跑去探访朋友，导致3名友人还有1名防疫旅馆的人员，现在都必须要居家隔离14天，甚至还有染疫的风险。对此，指挥中心表示，会交由地方卫生单位来调查，依照事实来裁处。如果真的是申报不实，依法最重是可以罚15万。东南亚新冠肺炎疫情惨重，尤其在印尼已经超过51万人染疫。国内26号新增2起境外移入病例，其中1名个案就是印尼华侨，但患者在居家检疫时明明出现症状，却疑似没有如实回报。指挥中心强调，如果真的申报不实，依法可开罚1到15万元。按626的部分，会再请卫生局再去做调查，根据事实再看是否要裁处。进一步调查，这名华侨9号因为要展延居留证入境来台，在防疫旅馆检疫期间，从22号开始陆续出现头痛、咳嗽、喉咙痛、声音沙哑，但他却不以为意，回报时说没有症状，更在检疫期满后马上跑去探访朋友，最后因为身体还是不舒服，就医采检，结果确诊，导致1名旅馆人员以及3位好友也因此要被隔离14天，恐怕还有染疫风险。防疫旅馆的工作人员。在清洁个案房间时，仅佩戴口罩及手套，那他没有穿这个隔离衣、面罩。另外还有3名友人应与个案共用卫浴设备，亦列居家隔离。至于另一位新增个案，则是台籍20多岁赴美就学的留学生，因为在当地出现疑似症状，没有就医，赶紧回台，在机场入境通报，采检确诊。随着秋冬专案12月即将上路，类似状况的境外移入病例，恐怕只会多不会少。记者陈子凡、黄明生 SAG 小组台北报道。